我的是瑞虎8，启动的时候有异响。你说的是启动之后听到那个咔啦咔啦咔，有这么个声音，是不是啊？对。多少公里的车？我的总公里数是35000公里，发动机是刚刚换了一个新的。为什么换发动机？因为之前保养它那个机油漏关了，导致发动机坏了以后，他就给我换了一个新的。那这个声音是换了发动机总成之后出现的？对。你打开发动机舱，面对发动机启动的时候，你听这个声音是靠哪边？就是不怎么听得出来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热车它就不会，就冷车启动它会这样子。只让我听这个声音的话，有2种可能性。第一种可能性是正时链条出现问题了，基本上只有冷车才有。但是链条你面对发动机的时候，声音是靠左边的，因为链条在左边。但如果说你听的不是左边，一定是气门。就这2个问题。如果说是冷车出现的话，基本上就是这2个当中的一个，明白了吗？好的，我就是咨询你一下，然后我要去修理厂。有这个声音的时候，发动机有故障灯吗？没有。车子开起来有什么不正常的情况吗？就是感觉换了发动机以后，提速没有之前那么顺畅。那我知道了，那不是链条，那一定是气门或者活塞。你这样啊，你这个车换了之后跑了多少公里了？换了之后到现在4000公里左右。那么4000公里够了，去修理厂把4颗火花塞全拧下来，拿内窥镜看一下，你是不是某一个气缸工作不太正常？那个气缸的颜色里面的积碳一定是很多的，你去看一眼。还有其他方向吗？没有其他方向，先把我说的这个查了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好，再见。